史莱克七怪因为帮助了唐三完成了海神传承，其他人的第九魂技都是神赐魂环。若是论效果的话，宁荣荣的第九魂技比奥斯卡好一点，他的九宝无敌神光可以无敌一秒，任何攻击都无效，既可以作用在自己身上，亦可作用在他人身上。最逆天的是一天可以使用十次，还不消耗任何魂力。奥斯卡的第九魂技三秒之内体力、魂力、精神力全部恢复一半，但制作起来相当困难，并且魂力消耗也十分巨大，相比于宁荣荣的不消耗任何魂力就差得远了。两个都是保命技能，这样一对比的话，还是宁荣荣的效果更好一点。别问为什么，问就是无敌二字。虽然同样是吸收神策魂环，但是每个人天赋不一样，吸收魂环所提升的等级也不一样。要说吸收魂环后提升等级最高的，便是我们的大老大了。他在得到魂环后，等级直接提升到了95级。第二个则是宁荣荣，吸收完神策魂环后，魂力达到了94级。第三是马红俊，第四是朱主清，等级都提到了93级。至于最后一名是我们的厨师奥斯卡，吸收魂环后仅仅提升了2级。